214万年前的重庆巫山，中国最早的人们在思考，漆黑的夜里去哪寻找光亮？这一等就是30万年。180万年前，山西西侯度的山洞中，我们的祖先终于把人类的火光第一次点亮。之后的漫长岁月里，从云南的元谋到陕西的蓝田，从南京的汤山到河南的许昌，中华大地上的祖辈披荆斩棘，开天辟地，一脉相承，生生不息，从未间断地走向文明，世界唯一。时间来到约5000年前，当时世界大都还处在蒙昧状态的时候，大量的城邦已经出现在这片土地上。公元前2677年，当时中国北方2个老大炎帝和黄帝联合起来，在如今的河北涿鹿、怀来一带打败蚩尤，统一了以2山2河4省为主的黄河中下游流域。从此我们有一个共同的名字，叫炎黄子孙。大家好，我是微笑。趁祖国76岁生日之际，让我们一起回顾中华上下5000年的辉煌历史。在郑州新郑的凤凰贤书台上，仓颉造字，中华文明正式开启。在驻马店的西平，皇帝的妻子雷祖使蚕，丝绸从此与我们密不可分。号称宇宙魔方的河图洛书同时出现，我们的祖先早就知道，生活不止眼前的苟且，还有诗和远方。此后数百年，老大的位置都是传给有本事的人，比如尧传给了舜，舜传给了禹，大禹治水，分天下为9州，筑9鼎保太平。公元前2070年，禹把大位传给了自己的儿子启，取国名为夏。任人唯贤的部落时代结束，中国正式进入了家天下的王朝时代。这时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，那就是陶釜的诞生。人们的餐桌上终于不再只是万年不变的小烧烤，可以有蒸有煮还有汤。原始的刀叉也逐渐被更灵活的筷子代替，生活变得有意思起来。历史都是胜利者写的，前朝的末代皇帝肯定都是昏君。于是400多年后的公元前1600年，商汤击败了昏君夏桀，建立了商朝。盘庚后把都城迁到了殷，这是第一次的王朝更替。但变的只是朝代，不变的是永远的中华文明。人们在甲骨上刻下文字，我们才得以了解遥远的故事。青铜文明走向鼎盛，全世界其他所有地方的青铜器加起来还不如中国的一件鼎。于是我们不论件了，140多万件没法论，我们论堆。古蜀文明3星堆。又过了500多年，封神榜里的故事正式上演。武王伐纣爆发，在公元前1046年灭商，建立了周朝。定都西边的镐京史称西周，论功行赏，分封天下。地方的大佬叫诸侯，一时风平浪静，天下太平。吃饱了的人们说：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和平度过200多年后，恋爱脑的周幽王突发神经，为了美人烽火戏诸侯，丢了性命。公元前770年，周平王被迫将都城东迁至成州，史称东周。东周刚开始叫春秋，诸侯对周王还有所忌惮。春秋五霸只为争当老大而纵横捭阖。公元前476年，3家分晋之后叫战国，大家不再收敛了。战国七雄为了灭掉对方，只有你死我活，这是个群星璀璨的时代。老子相信道法自然，墨子主张兼爱非攻，孔子宣扬仁义礼智信，扁鹊总结出中医望闻问切4诊法。汉阳江上，伯牙高山流水，只为觅得知音。至今我们的餐桌上都有那时候深深的烙印。寒食节的散子是因为介子推抱树焚火而死，端午节的粽子是为纪念屈原投江溺水而亡。混战了500多年，直到公元前221年，嬴政横空出世，灭6国。他建立了第一个中央集权的封建王朝秦，史称千古一帝秦始皇。他下令车同轨，书同文，行同伦，从此大一统的思想在中国落地生根。他南平百越，北筑长城。中华农耕文明历来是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10年后，嬴政驾崩，群雄并起。刘邦打败了项羽，于公元前202年建立了汉朝。这是一个血脉喷张的时代。霍去病千里追击荡匈奴，封狼居胥；李广利西出新疆破大宛。犯我强悍者，虽远必诛。汉宣帝在轮台设置西域都护府，丝绸之路正式进入繁荣时代。张骞出使西域，带回了大蒜。此时北方人才豁然发现，原来以前吃的面香味一直少一半。公元9年，汉皇室的外戚王莽篡权，改国号为辛，生生把汉朝分成了东西两半。
成就了位面之子刘秀的开挂人生。主角光环的照耀下，公元25年，刘秀推翻王莽，恢复了汉室，史称东汉，延续着汉朝的荣光。王景河渠治水，庇护黄河两岸人民平安800载。班超投笔从戎，都护新疆，年至古稀。最牛的是蔡伦造纸，推动人类文明到达了一个新的里程碑。同时，道教诞生，尼泊尔人乔达摩悉达多创立的佛教也悄然传入中国。东汉末年，皇权旁落，又是诸侯争霸的局面。公元208年，赤壁之战奠定魏蜀吴三国鼎立的局面。相互打打杀杀的同时，也没有忘记巩固防守边疆。曹操设西域长史府管理新疆，孙权派魏温东渡海峡经略台湾，诸葛亮七擒孟获，平定贵州和云南。尽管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，诸葛亮也没有阻挡被魏国灭亡的命运。消灭蜀国后，曹操的天下终究还是被人负了。魏国也在公元265年被司马懿孙子司马炎篡夺，改国号为晋。不久，灭吴统一中国，德不配位的司马家族很快因为分赃不均陷入了八王之乱。塞外的胡人也趁虚而入。兵战乱中，5岁的王羲之从山东琅琊出发，随父亲衣冠南渡。公元317年，西晋灭亡，在士族的拥立下，司马睿在建康称帝，退守南方，史称东晋。士族门阀们的权力达到了极致，寒门再无贵子。于是陶渊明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。梁山伯与祝英台只有化蝶才能长相伴，演绎了中华流传千年的爱情故事。此时的北方五胡16国乱成一片，胡人屠汉，冉闵杀胡，结果越来越乱。前秦的短暂统一也未能改变，直到公元439年，鲜卑的北魏统一北方，孝文帝彻底拥抱中华文明才算消停。此时离西晋灭亡已经过了100多年，中国进入南北朝时代。南朝的祖冲之把圆周率算到了小数点后面第7位。北朝的贾思勰写出了世界农业史上的重要专著，也可以称之为菜谱，它叫《齐民要术》。就这样分裂了近300年，直到杨坚的出现。公元581年，他再次一统天下，定国号为隋。短短30几年，却开启了如同秦一般伟大的朝代。京杭大运河贯通了中国的南北，科举制度更是打破了阶层的鸿沟。就连那时候修的桥，1400年后依然在风雨中伫立。隋朝的衰落也和秦朝一样快，不到40年又是群雄并起。公元618年，终于由李世民脱颖而出，建立了大唐，继承了隋朝丰厚家当的唐，迅速地走向了物华天宝、万邦来朝的全盛时代。李白从岁月归来，写下千古风流；杜甫自长安漂泊，吟尽一世沧桑；唐僧自长安西去，虚怀求取真经。闲下来，陆羽品茶，微醺中吴道子吴代当风。千里长沙万里石堂，也正式揽入了中华的版图。从盛唐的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到中唐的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，至晚唐的此情可待成追忆。只是当时已惘然，盛极而衰，时光不会永远流连在一个骄傲的时代。公元907年，唐哀帝被迫禅位于梁王朱晃。中国进入了以梁、唐、晋、汉、周为主的5代十国。公元960年，赵匡胤在陈桥驿黄袍加身，建立了宋，分久必合，大势所归。李煜说：“问君能有几多愁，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。”宋，一个勇敢与懦弱并存的朝代。辛弃疾在玉姑台下叹行人泪，汝窑却把瓷器做到了极致的美。岳飞立志精忠报国，岁月终究白了少年头。苏轼一蓑烟雨任平生。这也是三国的时代，前有辽、西夏和北宋三足鼎立，后有金、西夏和南宋逐鹿中原。直到公元1271年，元朝灭三方，再次统一。统一之后的元不知道谁才是中华的正统，于是把史书各写了一遍。只可怜后来的学子22史变成了24史，本来就多的史书又多了辽史和金史。元设行中书省管理云南，设朵干司、乌斯藏2个宣慰司管理西藏。中国的版图初具雏形。这时的中国青花成熟，元曲鼎盛。黄道婆带着先进的纺织技术从海南回到了上海，长三角开始进入荣耀时光。元朝末年，群雄并起，乞丐出身的朱元璋开始了他的开挂人生。公元1368年，他灭元，建立了大明。王守仁的知行合一对中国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
郑和七下西洋，把中华文明的成果传给世界。我们的回报也很多，比如等待了200多万年，川菜和湘菜终于等来了他们期盼已久的辣椒。这时候的大佬们写下了只有中国人才能听懂的故事，比如说哥哥救我，师兄救我，军师救我，大郎喝了这碗汤。近300年后，李自成灭了明，成立了大顺，抢了陈圆圆，又一个恋爱脑吴三桂冲冠一怒为红颜，引清入关。这个清就是当年和宋争大统的那个金。公元1644年，潼关一战之后，只剩下了清，没了大顺。康熙开海，自信地与世界各国往来。可惜雍正、乾隆开始了闭关锁国，康乾盛世，浪得虚名。和坤和纪晓岚争议赃银的时候，纽约股票交易所成立。公元1837年，林则徐上任两广总督。同年，有线电报被摩尔斯发明，领先了4000多年的中华文明，慢慢地落后了这个世界。3年后的鸦片战争爆发，清朝战败，签订了丧权辱国的南京条约，中华文明进入了黑暗的100年。此后的第2次鸦片战争、中日甲午战争全部战败。公元1900年，八国联军攻入北京，中国彻底沦为半殖民半封建社会。但风雨飘摇的岁月里，中国人从来没有停止对未来的探求。黑夜给了我黑色的眼睛，我要用它寻找光明。公元1911年，辛亥革命爆发。公元1912年，溥仪退位，中国进入了民国时代。但民国并没有给我们带来希望，中国陷入了连年的混战，民不聊生。公元1921年7月，红船上中国共产党诞生，开始唤醒最广大的中国人民。公元1931年，日本侵华，开始了14年艰苦卓绝的抗日战争。公元1945年，打败日本后，民心所向的中国共产党所向披靡，3年时间解放全中国。公元1949年，中华人民共和国诞生。回顾5000年的辉煌文明，特别是100年的屈辱岁月，你会更加珍惜现在这个时代。因为如今的我们生在红旗下，长在春风里，人民有信仰，国家有力量，民族有希望，目光所至皆为华夏，五星闪耀皆为信仰。愿以吾辈之青春，捍卫盛世之中华。我们何其有幸，生于华夏，生于盛世，不经乱战，不缺衣食，享受着安居乐业，感恩祖国的庇护，见证千年，祝愿祖国繁荣昌盛。让我们一起见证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。